记者林家东基隆报道。又是视线死角照过，一辆油柜车今天上午行经基隆市基金一路时，由于车头高，未见为幸妇人正在穿越马路，撞倒未妇后，左前轮斩住未妇左大腿，致妇人左大腿、小腿粉碎性骨折，皮肉分离，恐有截肢之余，警方初步调查，56岁魏姓妇人是从基金一路往新北万里方向的右侧往左侧穿越马路，不过该路口并无斑马线，魏妇穿越马路时走在停等红绿灯号制的油罐车前，未料未走到一半，交通号制转换为绿灯，惨遭刚起步的油罐车撞倒，左大腿被左前轮压住，动弹不得。基隆市消防局安乐消防分队赶抵时，魏父意识清楚，十分镇定，不发一语。消防员用千斤顶将油罐车左前轮顶高后，才将魏父拉出。消防员指出，魏父的左大腿骨肉分离，左大腿、左小腿严重骨折，赶紧将他送往基隆长庚医院急救。油罐车邱姓驾驶指出，他驾车才红灯刚起步没多久，就听到奇怪声音，停车下车查看，就看到老妇受困在左前轮下方，赶紧报警。